不行，这个有点夹生。夹生果都不好开，哇，这个大。这果上手的手感都不一样。拿这个吧，149，好薄的皮啊！这个，我去，这个皮超级薄。一选到超级薄皮主包就很兴奋。你看这个皮好薄。对，这个皮是真的薄，我去。这房肉好大。对，这个皮薄，我是刚刚一前来看，我这个皮好薄。皮薄不薄，一前就知道了。这好薄的皮，天哪！点赞的次次都买到报恩榴莲。好，这个盒子放在这里啊，放在这里啊。哦，它是给付了是吧？里面还好薄的皮，对，还有一房。小朋友的数学肯定很好。里面还有一房。这，哦，这个出入不会比那个200块钱的果出入少。买到这果绝对是赚到了。好，来，手刀放里面了哈。好，所以拿过来我看一下来。我认为是吧？要主包认为是熟的才行。是的，你们就拿这个。哇，这个肉好好。你看，你们来看呢。这，好好，皮又薄，是不是？拿这个，很薄这个。不要质疑主包验果的能力。这么大的果，这已经很薄了。哇呀，我的天哪！你明知道我他妈都来了，我都没得罚给你。这妈的，我馋烦死我了都。榴莲这么好吃，真有人不吃吗？你看这一盘肉，我去，这个出的很。这2房就比较那个小。这还有这个房还大一些。这房不大。这一房，对，4房，它只长了4房吗？哇，你看这一房，这一房要抵别一个果哎，好肥啊！我的妈！这榴莲像个潜水艇一样。这个果它皮又薄，它只长了4房，它只长了4房对吧？它不是它空1房，它是只长了4房。这4房比5房出肉还多了。手套放里面了哈。可以。好黄的肉质啊！别上哈，这锅里应该蛮好吃。这么黄的肉肯定甜度很高。可以。还可以，蛮好吃。好啊！选到顾客喜欢的口感，主包都有成就感。好黄啊，这锅。看着需要蛮甜。好好香，我上那里好好香。小姐姐打电话给闺蜜报信了。小罗，我天，锅好黄啊！真的很用力的安利给闺蜜。叫他去这里认真再挑一个吧，去红标的这个。还有一个小的，还是有点大呀。小的哈。好。帮小姐姐闺蜜选一个。这批菠萝它有个特点，它那个肉的颜色越黄，它就越糯哎。温度还可以。没买那么黄。9.6块钱吃。这个皮吗？让我看看这个，这个可以的。这个也没想，这个也蛮出肉，但这是母果，它不是公果的。你这口感还可以多一点。它这样糯还可以。他其实之前没这个空果给你的，我老跟他说，他讲的我之前给他买的母果，他也说还说蛮好吃。好，接下来17。肉黄就可以。对。肉黄香味重的，不管公母都好吃。这个颜色也蛮黄的。我看这个出肉率应该蛮高。哇，好胖啊这个！母果的肉都很胖。现在现在这根其实我们不敢买这种铁干的，铁干的加针。很难的活，很干很活的。越到下半年之后，那种就越来越少。太干的果容易加生，太软的容易过熟，所以又干又糯的奶皮干包是最好吃的。好的吧，他这个再装海。这也给他嘎了个细子，再给他包起吧。他先跟我说，都包是吧？对，都包。他尽量多放点吧。干包几个人吃啊？对，大一点的。你看，这个大，但是这个它只有4房。要不从外面干一点就行。看看这个，
不要有那种夹生。从顾客的描述就能判断，顾客要的是奶皮干包。应该可以，可以很好。哦，可以，我拿回那个自己弄。拿回自己开。就是成果袋子我们是没有收货的嘞。没有收货。对，我建议在这边。撤了，待会儿再。对，你开完了，您带到哪里？啥呀？带啥样是吧？我们有那个锡纸袋和冰块。加冰。那行，那行，对，这样的话，对，保存的会好一点。不建议整果带走，主要是怕你们不会判断什么时这个肉候开。质就很好吃，干糯的，这种果就很好吃。你这是什么果呀？不是越南的。这是泰国进的。越南果目前品质还不行。这果好香哦。哇，这个一盘肉好肥啊！哪里？我喜欢吃红茶。哦。好，拿去让小王帮他们。这个应该很好吃，很糯的。